2月9日，谭盾最新歌剧力作《慈悲颂》世界巡演洛杉矶站暨北美首演在迪士尼音乐厅盛大揭幕。谭维维继德国德累斯顿、澳大利亚墨尔本、中国香港之后，第四度助力演出跨界古典音乐，并于次日晚继续登台连演两场，均取得北美观众和古典音乐界的一致认可与好评。谭维维的音乐小迷妹林依晨也出现在现场，并发微博赞叹：“音乐是最国际的语言，最治愈的药方。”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